在大自然里茫然觉醒。这个班呢，就是主要推广大自然，热爱大自然的歌。这个是一个自创的歌，就是让提醒大家，从那个大介绍那个大自然内涵的美吧，从那个大自然，阳光、星辰、雨露啊，花草树木。来感恩，感恩他们对我们人生的重要性。我们会觉得这个社会真的需要一股正能量，让大家呢自然有那个很快乐的磁场。那这个快乐磁场，而不是借由那种什么手机能买车啊什么那种的外在的快乐磁场，而是自己人本身就可以绽放的那种笑容啊、欢喜啊、快乐啊。尽情拥抱大自然，热爱大自然，打开窗户。我刚刚唱这首歌，唱完就觉得好像去爬了一个山，然后去看了很多飞鸟啊，看了很多蓝天白云。就虽然人没有走出去，但是借由这种唱歌健康的熏陶，就觉得很享受大自然的那种快乐。那我们每个礼拜六下午2点到4点，都会在朝政中心103教室举行，是免费的。我们这里有喝有吃有唱，是非常快乐健康的，欢迎大家都踊跃来参加。紧紧拥抱大自然，热爱大自然。